星期周 week 週日语中表示星期或周的词汇，它是由汉字周转化而来，常用于表示时间单位。记忆方法可以联想到周围或周期等相关词汇。发音週。例句，今週は忙しい，这周很忙。来週は試験がある，下周有考试。让我们一起边看动漫边学日语吧。そして一週間後。そして一週間後。一周后。たった一週間で、あの螺旋岩を。たった一週間で、あの螺旋丸を。一周内就能做出螺旋丸。你学会了吗？